大家好，欢迎来到尔湾的 Portola Springs。今天我们又回到了 Portola Springs 的 Sierra 子社区，帮客人考察这个社区的开发情况、现房和期房的销售和开发进度，哪些户型和地块可以有山景，应该要怎么排队，今天都会在视频中跟大家分享。以防有观众没有看过我们之前介绍的视频，我们就再把这个户型介绍一下。Sierra 子社区是 Portola Spring 独立屋中最具性价比的户型，特别是我们看好的户型三，四房四卫，室内面积2524平方英尺，一月初的价格是178万到179万，这个价格在 Portola Spring 独立屋中是非常具有性价比的。目前的市场情况是，从现在到后面两个月都不会再出来这个户型了，所以我们只有先了解目前的开发进度和它未来计划的开发和销售进度，然后再来决策是否要参与排队。需要注意的是，这个小区一定要买家本人来看过这个小区之后才接受排队或购买，不接受经纪远程代理看房。那么我们先在这个平面图上看看这个小区目前的开发进度，然后我们再航拍实地的感受地块位置。现在是这样的，所有的蓝点是已经关闭的，然后咱们在样板间在这里，这边是个高速，样板间在哪里是个高速？这边，上面这边是个高速，所以说开发的是最差的地方。那么现在可买的只有这绿色的几个，对，那么而且是一号、二号，对，一号、二号户型，三号户型没有，这边都开发完了，看到没有？好，那么未来呢，它会往好的方向去开发，就是这些黄色部分，对，黄色部分未来会放出来。那么这个地方是会有景的，是会有景存在的这些房子。那么下一期，他说大约开发这几个盘，那么会把这几个盘放出来，那么具体时间呢，他们现在都没法知道的，需要。价格也还不知道，然后就是这边这一横排的，就是它下面是看房顶是吧？对，它就没有景。房顶没有景。OK， 只有这一边，你指一下，这一溜这些黄的才可以看山景，然后红色的那个户型就是三号户型，是我们觉得最好的那个。对，我们看中的是哪些？我们看中的是三号，就是红色的。红色的，那么点呢？就是黄色的点儿。对，是未来都会有的。嗯，这是第一。这个价格要看市场的一个趋势，所以说现在是无法琢磨，有可能上顶上行，有可能下跌一部分。对，那么从大地图整个 Portola Spring 的这个大户型来看，我们现在是处于这个位置，这个楼盘是处于这个位置。那么这就是刚刚说的看山景的地方。那么下面这里就是现开发的公园，这边会有一个公园。但是没有山景，然后可能看房顶。对，没有山景，这个是会看房顶的。现在我们再来看看航拍，来感觉一下地块位置。现在我们面前的这三座房子就是样板间，也是在图片中我红色圈出来的部分。现在看到的就是这个小区已经开发出来已经卖掉的房子，这三栋房子就是图片上的绿色的点，就是这三栋正在卖的，已经修好了，马上就可以搬入。然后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空地呢，就是图片中画出来的接下来要开发的房子，就是这几个地块，这样子就能看得非常的直观和清楚。然后我们到了这里，这个方向这几栋房子就也是图片中红色圈出来的部分，它就是之前已经销售了有山景的几套房子，就是这几套。然后我们再往前走，看到前面那些空白的地块，就是沿着这个山脊修的，就是未来它一定会开发的有山景的房子，这就是这些地块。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山景大概长什么样。对，目前它面对的这个山丘就是这些房子，它未来的山景就是长这个样的，它会沿着这个山的这个山脊线来修这些有山景的房子。好，这里拐个弯过来的这一条横线就是目前图上画圈的部分，这就是
这个小区它下一期会开的，就是这个画圈的部分。那么它的对面呢，就是一个公园，但是它的背后其实是有一条主干道的，所以说下一期的这些地块是不建议购买的。那么我们再往后，现在看到的这些地块呢，就是这个图片中中间的部分，也是它之后会开发的地块。OK， 我们再转回方向往售楼部走，这些房子就是它已经开发、已经售出、已经建好的这些地块。可能有很多人会关心接下来这个楼盘的价格，特别是带有山景的价格，这个目前确实是不能确定。尔湾的房价去年下半年经历了恐慌性的抛盘，造成了从高点到低点 15% 左右的回调，但是这个月明显反弹，优质房源不仅收回了跌幅，而且部分房源还创出了历史新高。市场供应面紧缺，需求旺盛，这就是目前的市场概况。开发商不放出价格或确定的时间，就是为了给他们自己留出余地，有调整价格的空间。如果开发到山景房的部分价格上升，开发商就也会提价，相应的如果到时候房价又跌下来，这些山景房开价也会回落，可能跟没有景的价格一样甚至更低。如果有这种格局出现，就一定要抓住机会赶紧买入。我们也会一直关注市场，如果有最新动向会第一时间跟大家更新，大家一定要关注我们的频道，获得第一手房产市场的信息。如果对这个小区的房子感兴趣，欢迎联系我们。如果你也需要房屋买卖、出租管理、房租担保服务，也可以在描述栏找到我们的联系方式，加入我们，让您的美国房产投资一路平安。